我刚才在 shopping center 里面，然后被人骂了。是不是看起来很正宗？思念的这个花卷很香，真的好丑啊！我的妈呀！你说在店里会吃到这么大块的牛肉吗？大家在这种非常时期真的不要生病。我们现在要做早饭，今天要做的是热干面。来到厨房这边看到这一摊，就想到了不堪回首的前两周，大家看全部都是药，买了龙角散，买了枇杷膏，然后这些什么蜂蜜糖啊，蜂蜜，还有有朋友送的药，莲花清瘟家里翻出来的，买的 Panadol 翻出来的头孢，念慈庵的喉糖，一堆维 C， 还有这个止咳药。大家在这种非常时期真的不要生病。反正这些药我是没吃的，我只吃了维 C， 但是我老公他咳得很厉害，他吃的比较有用的好像是这个。但是大家如果这个时候生病了，真的要判断一下到底是为什么，然后到底你咳嗽是从哪里咳出来的。反正他是喝这个比较管用，大家在非常时期千万不要生病啊，不然的话真的挺难熬的。但是我们现在状态都已经恢复了个70%-80%了吧，所以还行还行，恢复了就行。给大家看一下我做热干面要用哪些材料。首先面的部分呢，我用的是这个新加坡面，它其实跟就是武汉平时吃起来的那个热干面的口感是差不多的，而且我记得它是有碱水的嘛，武汉热干面用的就是碱水面，这个面还挺好的，就是有点容易断。然后我发现了两个做热干面的神器，就是这个泰林记的，我在就是亚洲超市找到的，它有这种已经弄好的酸豆角和萝卜干，你也不用自己切什么的，有了这两个你知道就够了。然后我自己另外等会会准备一点葱花，再就是准备生抽，准备香油，香油其实是用来跟这个芝麻酱混合拌在一起的，然后用一点老抽，再最后加一点点醋，我觉得醋就可以把整个那个热干面的香味给提上来。那我做好了再给大家看啊。大家看好了是不是看起来很正宗？我刚才忘了说了，你还可以再放点盐，放点糖，放点胡椒粉这样子。然后芝麻酱的比例就是你的纯芝麻酱再加上芝麻油1:1，就可以调出这种比较稀的感觉。这个是拌完之后的香喷喷呢。我这次弄了好多呀，我记得原来去买热干面的时候一般好像是叫2两热干面吧，我不知道我这有多少，但你知道在拌的时候那个芝麻酱的香味就会出来，哇真的超香。然后吃这个的时候就是你要小心被梗到，因为还是蛮扎实的这个面。但是我现在不能喝米酒嘛，所以我就给自己准备了一点豆奶。嗯，味道也够了。然后今天是3月23号，我妈已经在家里待了整整两个月了，在武汉。然后墨尔本今天也宣布封城了，所以今天还挺特别的。我记得武汉疫情最严重的那段时间，不是大家都不能出门吗？然后我有一个朋友就跟我说，他好想吃热干面啊，就是之前每天有在吃的东西，现在想吃都变成了一种梦想。那时候这边的情况还好，我就去研究怎么做热干面了，然后我就做了这个就拍给他看。但是现在武汉的挺多单位都已经慢慢复工了，虽然说危机还没有解除，但是我觉得大家心里的压力没有那么大了吧。现在反而是国外就是全球的疫情都蔓延的特别迅速，最后剩下的就是这些萝卜干了，其实这些是精华，我现在辣的受不了。就是这个蔡林记的萝卜干和那个酸豆角都是有辣味的，所以吃到最后哇、哦、好辣啊。我们来了个快递，这个是从国内转运来的，它比这边澳洲的快递还要快。我上周三发的货，然后这周一就收到了。我后面会单独做淘宝开箱给大家看，因为这里面大部分的基本上全部都是母婴用品吧，我怕你看 vlog 大家不感兴趣，所以我单独做一个开箱，感兴趣的同学后面就看那个开箱就好了。我们现在要出去换点东西，买点东西，因为我之前买错了一个东西，然后打电话给那个店里说就是他们还有没有我要的那个货，他说他现在员工不足，必须得去店里看，所以我们就今天出门顺便再囤点货。现在已经封城了吧？23号，应该是。还没有封城。还没有。好像还没有封围肉。你还声音变了，搞笑。我
没有，本来就这样的声音啊。楼上就有吧。哦，对，我去楼下走。我刚才在 shopping center 里面，然后被人骂了，当时我急着去上厕所，所以他现在说话我都没有意识到，后面他从我旁边很快速的说了一句话之后，我才意识到他说taking your mask off， 然后是一个年纪不大的鬼佬。但是现在其实商场里面戴那个口罩的人挺多的，我觉得他要骂下去他要一直说 rap 才行。我看这边现在就是很多西方的老年人也开始戴口罩了，然后有一些人也会戴手套什么的，所以警惕性还是高了一些。吃饭的地方都把椅子摆起来了，因为现在就只能接受外卖，对，不能堂吃了。刚刚出去买了点东西，然后我们现在蒸点包子花卷吃。我现在一般如果一天都在家的话，尽量就是用油烟用的比较少，所以只有一餐饭会做那种正式的饭，其他时间就吃点这种速冻的。这个蛮好吃的，思念的这个花卷很香，香香甜甜又带点咸味。再蒸一点这个奶黄包吧，一样一半，调节一下口味。他说这个鸡长得好丑，你看他的眼睛都是一边白的一边黑的，都不完整，真的好丑啊，我的妈呀。但是奶黄包还是好吃的啊。我们刚才去了 Chaston 和 Glen Waverly， 然后发现 Glen 的 Woolworths 里面东西货要比 Chaston 全很多， Chaston 好多东西都已经没有了。然后我觉得商店的人还是不算少哎，不是那种完全没人的感觉。后面我就觉得既然出去了就去超市里再补点货嘛，然后我就特别想吃蛋糕，我就想问我妈做蛋糕用哪种面粉，然后就暴露了我已经出门了。她跟我爸就夺命连环 call 给我打电话，他们觉得这时候不应该再出门了，现在的他们就像两个月前的我。不过我们戴着口罩我觉得应该还好吧，戴着口罩然后用干洗手回家就换衣服。但是现在重视的人多了起来，尤其是老人，因为你看这种群体免疫的，到时候医疗不够了，他肯定优先救那种能救的人，老人不就被遗弃了吗？然后我们组的老板刚从西班牙回来，但是很不幸我们有两个同事他们从西班牙准备飞回来，然后估计他们在德国转机的时候就滞留在那里了，所以他们现在也回不来，而且他们又不是澳洲人，所以现在学校还在想办法，反正现在就给他们提供经济上的支持嘛，让他们在德国至少他们现在还是安全的，但是就是怎么回来就是个问题了。还是用了钱啊？回去啊，那很爽呀，德国那么安全。那怎么安全啊？德国每百万人有30台 SUV。 你就不能出去玩？我现在都是在梦里出去玩的，我前两天还梦见我去意大利买包了呢，就是在梦里旅游挺爽的，都不用花钱。给你们看一下晚餐，我们一般一次就做两个菜，这个是生菜，然后这个是怎么看起来黑漆漆的呀，这个是我自己卤的牛肉然后炒的香干。给你们看这个牛肉是带这种筋的，这种牛颈肉嚼起来超级香，就是可以当零食吃的那一种。像我每天都会给爸妈发我吃什么，他们给我发他们吃什么，他们每次好像吃的都比我们要丰富，一般都有三四个菜他们两个人吃。这个牛肉真的是好吃，超级香。这样我怎么看起来像个熊一样？你说在店里会吃到这么大块的牛肉吗？不可能啊。视频剪到最后发现忘记跟大家录 ending 了，那这期 vlog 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